双离合器变速箱最常见的故障，阀体跟离合器。今天我们来搞点不一样的。大众奥迪斯柯达搭载 0PH DQ500的变速箱。如果说你听到有这个声音，很明显，2.13的，然后再往下降呢。 4.3就会响的。那么你直接把它反下来就 OK 了。现在这台车的变速箱我们已经全部都解体都打散了啊，都摆在这。问题点呢就在这里，这个档位很顺畅，这个3档下不去，不好下，对。 卡单的，好的。然后看这里面的间隙啊，间隙太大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开始修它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